万万没想到，歌手2024摇人都摇到德云社了。近日，那英五旬老太守国门的事迹爆红网络，各路人马都在评论区为他招揽队友。网友看到后，纷纷请德云社的众将出战。毕竟不会唱歌的相声演员不是好歌手。岳云鹏在21年春晚上凭借《最亲的人》，可是打败了整场的专业歌手，不仅夺走了最佳歌曲奖，还差点成为整个乐坛的跨界公敌。春晚过后，大街小巷都是他的歌手。谁能想到他根本没有学过专业的声乐知识，甚至还唱一首火一首原唱歌手怎么都唱不红的歌，只要到了他这里，很快就能一夜爆红。去年翻唱的《戏楼儿女》，字字句句都充满了真情实感。他独特的嗓音在演唱这曲温柔忧伤的歌曲时，直接唱哭了无数在外漂泊的游子。也许是早年的人生经历为他打下了基础，月月出生在河南的一个农村家庭，他有五个姐姐一个弟弟，七个孩子导致家里的经济条件非常不好，以至于他14岁就辍学去打工，没有学历，只能做苦力赚钱，当过保安，还做过饭店的服务员，在这些工作里受到了鄙视和不公，直到他遇见了郭德纲，进入了德云社，命运的齿轮才发生了逆转。所以说，如果说海来阿木唱的是不甘，那岳云鹏唱的便是释怀。紧接着在刚四节的时候又贡献了一首春歌，一开口就回到了小时候那种静谧和祥和的感觉，被大家称为长了一张国泰民安的脸，唱着风调雨顺的歌。其实除了这几首，还有惜别的海岸、爱情的骗子、我问你、问心无愧最自在，每一首都非常的好听，有自己的特色。所以如果岳云鹏去助力英子的话，应该是个非常不错的选择。唱不过也不要紧，咱们还能说相声笑死他。还有张云雷也是能申请出战，当年那一首探清水河俘获了无数男女老少的心，硬生生将相声专场变成了演唱会，不服都不行，咱们二爷就是有这个实力，毕竟他可是相声演员开演唱会的第一人。那单曲是一首接一首，最近发布的公益歌曲《华夏》更是火遍全网，凭借着大气磅礴的作曲，包含家国情怀的作词，再配上张云雷功底深厚的艺术演绎，真是一首难得的佳作。就连全国各地官方文旅都纷纷转发，配以祖国山川美景、风土人情、风味小吃，画面唯美浪漫，宛如沿着一幅中国地图逐的打卡。当然也不能少了咱们的改编达人张鹤伦，他的唱在德云社也是小有名气，前三名里得有他，每次返场都让师父大爷胆战心惊，就怕一不小心就成了他的歌词主角。当然抛开歪唱，咱伦哥正经起来也是非常哇塞，前有小娟、给自己的歌、你的蝴蝶、我在天庭当小差等等，每一首都有自己的风格特点，非常 nice 好听。这不，前几天在福州商演的时候又宣布了一首半日闲，悠然自得的松弛感被他拿捏得刚刚好，这要是在江南小镇撑着摇橹船在听着这个小曲，都不敢想象那画面得有多么幸福。其实最开始德云社发单曲只是为了返场不再侵权，但是怎么都没想到他们唱歌这么好听，不得不说这都是被相声耽误的歌手啊。德云社唱歌真的是有点东西好，别说老秦的英文歌还挺好听，我是一点活路都不给歌手留啊。像我这样迷茫的人，像我这样寻找的人，你怎么舍得我众所周知，大林子是甜妹。夜我用尽所有的方式才得到你的名字，此刻放心要怎样才不流失在这多彩的舞池。月月喜剧人唱情歌毫无违和感，你们是否和我一样从优柔寡断，心情坏自由，却终究难逃人的负担。你们是否和我一样总是感觉到为难？老秦绝对是被相声耽误的歌手。我想要天上的月亮和地上的霜，想要透光的书房和少年的狂，我想要青春的绿色和树叶的黄，不到我想要去的地方。
小岳岳竟然成唱跳型歌手了。摇滚协会副会长真不是白叫的。其实我不懂的事太多，也许是我的错，也许一切已是慢慢的错过，也许不必再说。捧哏的轻易不唱，一唱就惊艳。老歌叫唤声实锤了。东边不亮西边亮啊，晒尽残阳我晒忧伤，前夜不忙后夜忙，梦完黄金我梦黄粱。你绝对想不到相声演员唱起歌来有多专业。下米挖青青听定也森你红下米挖青青共下你你爱我千千万万你。秦霄贤的空白格，张雨绮都怀疑是不是原唱来了。我想你是爱我的，我猜你也舍不得。不会是现场吧？这就是现场吧？这么真实的。但是怎么说，总觉得我们之间留了太多空白格，也许你不是我的。德云小虎队分队正式成立，实在是太适合舞台了，那么的游刃有余。二爷不愧是开过演唱会的相声演员，真的能唱到人心缝里去啊。打败自己不是同行而是跨界，伦哥和老狼不去当歌手太屈才了。九万有没有被小哥的嗓音惊艳到？薛之谦来了都得鼓鼓掌。说话的方式简单的，递进的情绪轻声的，你又不是个演员，别设计那些情节，没意见。说相声里面摇滚最好的，摇滚里拿过影帝的，影帝里唯一会说相声的就是于谦。果然二手玫瑰和九溪气质相符。我落人中然本是天上逍遥的仙儿，不为俗尘撒衣物啊，只为美酒动心弦儿。尤其是后半部分改编的 rap 超级炸。我抬起自己的 flow， 儿时的 flow 就跟平行宇宙把其外露。我非想跟着贼溜，在那个空间里平凡三倍瘦。那和童年的时光宛如白驹过隙，成长的故事好像装满听到剧，要做天后，明天不活成花絮，其实每次经历都是人间。我也三十而立，已经循规蹈矩，偶尔踏上人力，那么唉声叹气，整理失落情绪，统统拼接一起，我竟然发现战斗它只可以设立程序。整个内娱的歌手都没想到，抢走他们饭碗的竟然是相声演员。不等交办，这仨人唱歌怎么都不睁眼。
声长叹一声快活一声悲哀一声是与我生死与共。爱也匆匆去也匆匆恨都难相逢，爱也匆匆恨也匆匆一切都随风。狂笑一声长叹一声快活一声悲哀一声是与我生死与共。虽然默默话筒没声让人生气，但是他表现得很好，没有丝毫混乱。有爱慕之意至于唇齿间言，你与将来与你今生无缘，请无需挂念。月月就是带着这首歌让整个春晚的歌手都黯然失色。别人唱的是歌，小白唱的是人生经历和梦想。他第一次专场唱这首歌太适合了。过岁月后才发现时间都不完美，成功或失败都有一些错觉。沧海有多广江湖有多深，剧中人才了解，生命该知情不情愿，总要过完一生。少班主和国风搭在一起好有味道，不愧是曲艺家庭出来的。挺大一富二代竟然唱出了我等为碎银几两奔波的心酸。为了碎银几两，为了三餐有汤，为了车呢为了房，你为的是哪位姑娘，可偏偏这碎银几两能解世间慌张。现场大哥点了女儿情，张口就来，真的一点不输专业歌手。不愧是第一个开演唱会的相声演员。喜庆祥和的气势，要是再配个秧歌队那就更好了。德云社在逼疯原唱的道路上越走越远了。郭德纲的声音太有感染力了，就想问问听完他唱的谁还记得原版是什么样的。难怪都说以前和齐秦关系可好了，现在都不来往了。轻轻的我将离开你，请将眼角的泪拭去。后来齐秦发了短信说跟我绝交了就这下他不但要挨曲艺界的骂，还要被流行音乐记恨了。大家只要一提起这首歌，心里的旋律就是他的这个调了。现在只想说一句，这盛世如您所愿。是那个轻轻的我将离开你，那什么歌？眼角的泪拭去，请将眼角的泪拭去。好好的大小姐咋说疯就疯了？猴哥到底怎么你了？师傅和爸爸两个人都差点没压住他，不过突然有点心疼安迪了。有的爸和他哥在，估计都没有听过正经的儿歌。猴哥猴哥，你可曾想起了我，如果你正承受不幸，请你告诉我。猴哥那个猴哥，你看曾几起。不知道权志龙看到糖糖这段模仿什么表情，反正我是笑得不行了。但是友情提示一下，听完这首歌之后最好绕着大南走。你唱首歌吧，
钱志龙唱的歌什么呀？叫三枪打死个麻辣烫。姜不加麻辣，姜不加麻，欧雷玛不加不加，姜不加瓜，欧雷玛不加不加，你拔呀拔呀拔呀！张鹤伦不愧是德云创作鬼才，套马杆版青花瓷，魔性又洗脑，你是真的不怕周杰伦告你吗？开庭的时候记得把你的破视频一起带上。青色等烟雨，而我在等你。炊烟袅袅升起，隔江千万里，在遍地蜀汉里放千朝的飘逸，而我只遇见你伏笔。快使用双截棍，哼哼哈嘿，习武之人切记，忍者无敌。怪不得老郭给于大爷叫老骚猫呢，这摇滚版的学猫叫一般人来不了，没有五十年的老烟嗓都出不来这感觉。一起学猫叫，一起喵喵喵喵喵。我是永远走在时尚的最前沿，听着小菊的七月上，看小月月的笑脸逐渐变成惊呆。孩子，你不该拜岳家门，你应该拜在坟王你伦叔那儿。音乐界的在逃歌手都跑德云社去了。没想到三哥的这个新活如此炸裂。九郎唱歌最牛的是不用伴奏也能唱得神准。我的声音在笑，我泪在飙，电话那头的你可知道，世界若是那么大，为何我要往你无处逃。我的声音在笑，我泪在飙，电话那头的你可知道。张云雷耳返是什么我不认识。蓝旗花一本正经唱歌的文哥简直太了。走过岁月我才发现，时间都不完美，成功或失败都有一些错觉。沧海有多广，江湖有多深，曲中人才了解。生命在此情不情愿，总要过完一生，交出一片心，不怕被你误解。月月的一个人干翻了整个春晚的歌手。九良一开嗓唱，觉得他的江湖都是干净的。沧海一声笑，滔滔两岸潮，浮沉随浪几今朝。苍天笑，明明可以靠颜值，偏偏还唱歌这么好，却最后说了相声。真正有勇气的，不是拿起了什么，而是放得下诱惑。其实我的灵魂曾苍老的活着，遇见你他风华正茂呢。请九七原地出道行不行？边不亮西边亮啊，再进残阳我晒忧伤，前夜不忙后夜忙，梦完黄金我梦黄粱。春雨不是痴心怪，这么会撩的少爷，谁还能相信他单身呢？大力，你快来救救我，大力，大力 save me。
大饼的嗓子唱这首歌还真好听。没二锅头呛得眼泪流，圣诞静默愁，好汉不回头，他爱寂寞尺度游走，别以为定下恋情你不投风。这四季的风压满了海棠，提起故人故事泪湿眼眶，谈起旧爱就恨寸断肝肠，偶尔想你为我披件衣裳，别留我一人在风里摇晃。好好的一首歌让张鹤伦唱出了一个单身汉对寡妇的思念，不得不说德云社在唱歌这方面绝对天赋异禀。我愿你是姑娘，从未奉行出场，站在你家门框叫我一声流氓，就让我孟鹤堂不小心差点暴露了自己的主页，人家唱的是舞女的心酸，他则是唱出了可等到这一天的期盼。一步踏错终身错，下海半路为了生活，舞女也是人心中的痛苦，向谁说向谁说向谁说。这怎么还唱着唱着就拐弯，边上的酒郎表情过于精彩了。我们都有一个家，名字叫中国，兄弟姐妹都很多，景色也不错，人不图儿女为家做多大贡献呐、啊！回家看看，回家看看，哪怕帮妈妈刷刷筷子洗洗碗。好心疼安迪，从小到大就没听过一首正常的儿歌。白龙马蹄儿朝西，郭老师绝对是翻唱界的一股泥石流，唱着唱着就能给原唱周华健整不会了。我的心站在热意中，恐怕话题都说过，你的心忘了季节，总不轻易让人懂。走黑粉的路让黑粉无路可走，有这样的徒弟是幸还是不幸呢？我的师傅叫郭德纲，个子不高分量强，在家待着闲着没事就爱出去耍流氓，见个大姑娘长得真漂亮，姑娘约吗？哎，真形象。张小白成功让大家忘记了原唱。灯光下我的身旁站的是只白王，皮肤白嫩排风潇洒又大方，他是我的榜样。